今天驱车来到了位于红河州金平县金水河口岸赶集，在这个集市好山货可就多了。来到这个集市必尝的一道美食就是当地的烤鱼，它可是由香茅草搭配烤制而成，非常的美味。这位大姐在卖的不知道是河虾还是海虾，个头这么大也只要25元一斤，也是非常的便宜。在这个集市很多东西可都是越南朋友带过来卖的，在这里还看到了品质非常不错的赤灵芝。赤灵芝味苦，但对于我们一个月字一个干字也是非常好的一个山货，但这么一小袋呀也要50元，你们觉得贵了没？在集市上看到最亮的一袋山货呢，就是这一点野生的羊肚菌。野生的羊肚菌调理不规则，而且菌香味可是非常浓郁的。在这里呢还看到了真虫石斛，真虫石斛可是有着石斛中天花板爱马仕之称，而且它可是所有石斛中胶质感最好的一种石斛。俗话说打得周身垮，全靠4片瓦。这块瓦可是有2个非常霸气的名字，叫做4大天王4大金刚，书名呢叫做宽叶金树兰。这个季节哥哥们喜欢用来泡8+1的回春草也是陆陆续续的上市了。当然了，回春草已分公母，我手里面拿着的这一小坨就是公的回春草，长这样的就是母的回春草。回春草也叫文王一支笔，顶天柱，泡英雄酒的好山货必然呀少不了它。白芨分很多种，这就是小白芨，经常小壳壳的，把它捣碎用来蒸蜂蜜也是非常不错的。但现在野生的小白芨啊也是越来越少见了。在这里还看到了白肉灵芝，白肉灵芝不苦也不涩，菌香味非常浓郁，可煲汤或者煮水喝。在这里呢又看到了金线莲。提到南方珍贵的山货，大家第一肯定会想到金线莲。金线莲可是有着药王之称，它的价值呀可是非常众多的。这一颗呢就是卷柏，据说它可是枯萎数十年，一沾水就能立即复活，所以呢也叫它九死还魂草。石橄榄分为单叶和双叶的，这就是双叶石橄榄，它的叶片对生长，在有的地方也叫它石仙桃果上叶。它可是广东朋友非常喜欢用来煲汤炖鸡的一个山货。这一小把想必大家就不陌生，它就是蒲公英。虽然在田间地边经常能见到，但天气热了用来煮水喝也不错。这一小把就是黄花倒水莲的根部了，也是非常的粗壮。黄花倒水莲又名黄花野苴，它呢也是一个煲汤炖鸡好食材。这个季节在很多集市都见到它，但具体的名字呀也不知道叫什么，只知道卖山货的大姐说它叫蚁钩，也叫做鹿尾花，不知道有人见过没？这一小把就是红喜蟹，也叫做中国红，在我们当地呢可是非常喜欢用它来煎鸡蛋或者是涮火锅的。这一小把就是白头翁，它可是有着仙女草之称，像这些山货呀在山间倒也常见。这一小把就是玉竹，玉竹1年常绿，很多人就喜欢用它来做盆栽，在我们当地呢更喜欢用它来煲汤炖鸡炖排骨。在集市上见到制水果，作为云南人可就不陌生了，它呢就是滇橄榄，书名呢叫做油柑，在我们当地呢可是非常喜欢用它来泡8+1的。